同学们，大家好！今天我们来介绍一下有关于中式平抱操作的几个知识点。那么其中包括平抱手握持的姿势、我们的身法、手法、腿法，以及平抱在木料上推抱、行抱的这个操作方式和注意事项。那么最后我要再讲2点，一个是我们新手容易进入的误区，再有一个是如何去把我们的抱刃调到我们需要的最佳的一个劲道量。好，那么这是我们今天所要讲的主要内容的一个梗概。那么我先来介绍一下我们中式平抱操作基本功的身法，其中我们的身法是以腿法为基础。那么我们知道我们的下半身也叫底盘，底盘不稳，那么我们这个平抱推起来可能会比较费劲。那么我从咱们身法的腿法开始给大家介绍。那么我们的腿应该如何站呢？首先来说是右腿的外侧靠近桌边，贴而不用力。那么左腿向前站开，与肩同宽，然后我们是一个弓步的姿势，身体下沉。那么前腿弓，后腿蹬。那么右腿的外侧始终是靠着桌边的。那么这个时候呢，我们这个腿法大家注意看一下。那么下面我以模拟推抱的这个动作来给大家解说一下这个腿法的变化。我们看最初的站姿，我们是左腿弓而右腿蹬。那么我们的身体在拿着抱子向后走的时候，左右腿之间会有一个互换，也就是说左腿变成了蹬，而右腿变成了弓。这个时候这个步法在武术里面被称为虚步。那么也就是说从左弓步而变成了右虚步。那么这是我们腿法的变化。那么腿法的变化随着下沉和弓虚之间的变化，我们的身体会出现前后位移。那么如果我们的木料比较长的话，那么身体的这个前后位移，腿的这个变化，可以为我们这个平抱在木料上行加大一部分行程。好，那么腿法我们介绍完了，那么由腿向上就到了我们的腰部。那么我介绍一下腰部。那么腰部呢，随着我们的腿，大家注意，随着我们的腿前后位移，那么我们的腰也是随着这个腿法的变化而跟动的。那么我们的腰呢，除了要跟着腿动以外，我们上面的前臂拿着平抱的这个手臂是要前后推的。这个时候这个腰它是以脊椎自然弯曲向下和向上，那么依靠身体上半身的重力来施加在抱的身上，然后靠腰来支撑这个关节。我们可以理解为腰为下盘和上身中间的一个轴的概念，也就是说腰是自然弯曲的。新手容易在操作的初期，学习的初期，腰部比较紧张，造成这个腰可能学习练习一段时间之后，就会出现这个腰肢酸痛的感觉。这个时候是因为紧张造成的，所以我们这个腰其实在这个操作的过程中是始终保持放松的状态，随着我们身体的变化而去发生弯曲和收直立，弯曲直立。现在我给大家讲一下我们上半身的这个手法啊。那么我们手先简单拿抱，一会儿我给大家仔细讲一下我们手应该怎么样去握抱。那么我们看一下我们的身法啊。那么前面的这个手法，上半身的，大家注意，我们的手是呈一个像太极一样抱圆一样，这样操作这个平抱。那么我们在抱的过程中呢，手臂会向前伸，向后收。那么它这个之间是有一个幅度的。那么这个幅度它是一个什么样的标准呢？我们向前推可能会推直，这个我不必太多的解释。那么向后收我们是有一个量的。大家注意，在我们的这个腋下部分，我们的手收回来以后，在这里大家注意，一拳宽可以是整宽，也可以是这样竖着宽，在这儿一定要留一个缝隙。在推的时候呢，我们要注意啊，向前推收
手臂并不收紧。如果收紧了的话，我们的动作会出现这种情况，不舒服。那么我们这个手臂，大家看一下动作，这是手法。好，那么下面我讲一下我们的手应该是如何握持我们这个中式平抱。首先来说，我们是左右开弓，也就是说在抱身的两侧各执一手。那么我们的手呢，两个手的动作是一样的，对称的啊。那么我以左手呢来给大家讲一下这个动作。拇指是压在抱刃后，而食指是压在千筋，也就是说是抱堂的两侧。那么我们从中指开始，中指、无名指、小拇指三指环扣握手柄。那么这个时候两个手握好了以后，我们注意两个拇指在后是相互压在一起的，挤在包子的后面。如果大家感觉这个地方比较空，可以以爆花或者说是木块填充在这里，这样我们的这个拇指会感觉舒服一些。那么我拿一个标准动作给大家看一下，食指压千筋，三指环扣，拇指在后。那么这个时候我们拿包子的手这个姿势。那么接下来我把包子放到我们的木料上，看一下。这个时候放到木料上，大家注意我们的虎口，也就是食指和拇指之间虎口是要稍微绷起一点力量的，这样可以让我们更稳妥的去控制抱身的姿态。平抱在木料上推行的这个过程，我们是分成3个阶段，分成入抱阶段、行抱阶段和收抱阶段。那么我们看一下，入抱时候，我们的食指用力，而拇指不用力，也就是说，食指的用力是实的，而拇指的用力是虚的。那么这个时候，我们可以把从抱口分开的前面的抱底稳稳地压在这个木料之上。那么这个时候我们入抱。好，那么我们入抱之后呢，马上进入一个行抱的过程。这个时候我们4根手指的力会发生变化，由食指用力压紧而拇指不用力，改成食指和拇指用力相同，将平抱抱身稳稳地压于木料之上。我们开始行抱。那么这是第2个过程。第3个过程，当我们的抱口出了木料，这个时候我们要收抱。这个时候力量正好和我们入抱时候相反，食指不用力。大家可以在初期练习的时候，把食指收抱的时候把食指抬起来，而拇指狠狠地用力压在这个抱子上。那么我们看一下行抱之后，在收抱的时候，为了不让抱子低头，那么我们的食指是不用力了，而拇指用力将包子稳稳的抱底的后半部分稳稳地压在木料上。下面我们再来看一遍入抱、行抱和收抱，我再给大家讲一遍。那么我们看入抱时候，食指用力下压，拇指不用力，那么向前推入抱。那么马上进入行抱阶段，到了快结束的时候收抱，这个时候食指抬起来，拇指用力下压，这样抱子就不会出现低头的情况。那么下面我们把这个平抱在木料上行这3个过程连贯起来给大家看一下。入抱、行抱、收抱，轻轻的拉回，在这儿要注意，我们入抱的时候，大家注意抱口与木料的这一端应该留出3公分左右的冲击行程来，方便我们的平抱可以有一个速度冲起来，然后瞬间进入木料。好，那么我们现在来给大家完整的演示一遍我们身体的发力是怎么样去把这个推抱的动作完成的。那么我们首先来看，我们在最开始的时候讲了，我们底下的有腿法，底盘有腿法。那么我们的力呢，也是从脚开始发力。首先脚蹬地，会有地面会给我们一个反弹力。那么这个时候我们就从这第1个力开始向上传递，经腿、胯、腰、
传到肩膀，然后是上臂、前臂，直至到手，我们这个平抱把积蓄的这个力瞬间传递到我们平抱上，然后推出去。那么大家看一下我这一个连贯的动作。好，从脚发力蹬地开始，一瞬间完成。那么我们这个过程呢，我刚讲了，我们的腿法前后动是可以提供一个水平面的形成的。其实在这个过程中，我们如果遇到一根比较长的木料，那么我们站在这个位置向前推，为了把这个长度都推满，而不向前根部的情况下，那么我们身体整个身法会有3部分为我们提供一个水平向前的形成长度。那么它们分别是我们底盘的腿法向前，第2个是我们的腰向前倾，第3个是我们收起来的这个手臂向前推。那么我们看一下我们的身体在这儿，先看腿法向前动，我的腰和手是不动的。那么我们看一下这个行程，好，平抱到这儿，那么这个时候我的腰再向前弯曲到这儿，那么我们的手再伸出去，这个距离以我1.7米左右的身高，我们可以轻轻松松的推出1.2米左右的形成长度去。那么如果木料再长，那么我们就需要在我们的腿法上加文章了，叫根部法。那么我们开始是这样站着，那么当我们推出去的抱子到这儿停了，我们身体跟不上了，怎么办？这个时候平抱在这儿不要动，右脚向前跟，站到左脚后面，然后迈左脚再向前走抱，这个是我们的根部法。那么接下来呢，我给大家讲一下我们新手在初期接触我们中式平抱的时候容易遇到的一些个问题，或者说是一些误区。那么首先来说，第一种表现型就是过度的去关注平抱入抱或收抱时候，这个造成木料抱完了以后一边高一边低。那么由于我们新手操作不熟练，容易紧张，那么在遇到最初期的操作，也就是说我们入抱的时候会比较用力，这个时候他会故意的在这头无意识的用力，这就造成了这边的料会比较凹陷，那么中间就比较隆起一些。那么再向下，也就是说新手练习一段时间之后，会出现另外一个误区，另外一种新手容易产生的错误的地方，那么就是抱子收抱的这一端，它会随着身体下压，他知道在这个过程中放松自己了，那么身体上身的重力开始压到这个平抱上了，那么就造成了抱子推的离我们身体远的一侧，也就是说在收抱的这一边会抱得比较深，那么这一侧比较浅，那么靠近我们人体的这一侧厚了，而远离我们人体的这一侧薄了。那么这是新手容易出现的，这个没有太好的办法去克服，只能说是在让大家在自己练习的过程中推几抱，然后观察一下，然后自己去克服自己在新手阶段所会出现的这2种情况。那么我再说一下第2点也就是说新手容易出现的问题，我们要从我们身体的这个推抱的姿势来讲。首先来说呢，我们身体呢，其实呢上身呢是斜对着这个我们桌面的这个大边的，那么我们的腿站在这儿，其实我们腿这样以弓步的姿势站在这儿以后呢，我们的身体呢是倾斜对着这个桌子的。可是我们为了让左右手比较平衡的去握持我们这个平抱，那么这个时候其实我们的以腰为轴我们的身体要以腰为轴，会发生一个扭曲。这个时候我们会造成我们身体一个什么样的变形呢？就是左手会靠下，而右手会靠上。这个时候其实我们的身体是不舒服的。
新手一定要注意啊，这个动作在做我们这个推爆的姿势的时候，我们的身体是发生了这样一个变化。那么这个时候呢，左手是靠下的，那么右手呢是稍微靠上的，也就是说我们左手呢是比较用力的，而我们的右手用的力比较小，这就容易造成了新手会出现一种什么情况呢？靠左侧抱得比较深，而靠右侧抱得比较浅，也就造成了它形成了一个斜面。那么这个呢，就需要我们在练习平抱的过程中，不断的每抱几抱，每推几抱，然后就拿起这个木料来去观察一下这个平面是不是被抱斜了。如果没有抱斜，那么 OK， 说明你抱的动作还是标准的。如果出现这种情况，大家注意，那么我们要下意识的让我们的右手稍微用力。说到这里呢，提醒大家，就是一定要在练习的过程中，尝试着让自己的大脑里面同时拥有一个平抱。我们的手在推着平抱向前走，而我们的大脑里面同时也有一个平抱，跟着我们手推的平抱一起走。大脑里的这个平抱一定要想象它是沿着水平面去走的，这个时候大脑就会在潜意识中把我们这个手操作的这个平抱，现实世界里的平抱，慢慢的调整到一个水平的方向上。也就是说，简单的来讲，大家一定要在大脑里面下意识的去控制我们平抱的抱底走的是一个水平面，这样的话就能很好的去克服刚才我所说的新手容易出现的2种失误。好，下面我们把调抱刃的这个知识点给大家讲一下。那么我们先看一下我们调抱刃的时候，我们这个手的拿法啊。那么我们正常操作平抱的时候，食指在千斤上，而拇指在抱刃后，那么3个手指是环扣在手柄上的。这个其实调抱刃的时候呢，我们的手瞬间就可以把这个操作动作转移过来。那么我们看一下，食指离开千斤，拇指离开抱刃后，3根手指环绕手柄不动，这个时候食指向后转，压抱底，而拇指从抱刃后面转移到千斤上。我们看一下这个动作完成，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拿着这个平抱，观察到抱底抱口这儿所露出抱刃的多与少的情况。那么这个时候我们就完成了这个调整抱刃时候手的姿势，完成，很简单的啊。那么我们看一下，在调抱刃的时候，我们要用眼睛去观察抱底抱刃露出抱口的情况，多与少我们要用肉眼观察去掌握。那么我们《天工开物锤断篇》里面是这样介绍我们的平抱的：凡抱磨砺嵌钢寸铁，路刃渺乎。那么路刃渺乎就是指的我们这个抱刃露出来的量并不大。那么我们以什么量为准呢？露出一条黑线。那么黑线的粗与细就是我们进刀量的多与少。那么我们一般是使用钝器进行调节。那么这个平抱现在呢露出的量不大，那么我们再把它调节一下。那么退抱刃，我们注意，退抱刃的时候敲击的是平抱的尾部上端，而不能敲这儿。如果敲击这儿，它的横截面，木料的横截面的话，时间长了，久而久之，木纤维会炸裂，这个时候会影响到抱底的平整以及整个抱尾横截面的平整程度。那么我们敲击的是这个位置，然后注意敲击这儿的时候，拇指不要压木楔，而是要压千斤。这个时候利用抱刃它的惯性，使其退出抱膛。那么我们要把进刀量调大的时候，我们使用斧头敲击抱刃顶端，让抱刃向前冲，那么露出抱地的这个进刀量就会变大。记住，最后当我们调整认为完成的时候，一定要敲击一下木楔，把木楔和抱刃之间的这个摩擦力加大，让它压紧。那么我们看一下这个动作，
拿起刨子，直接手一步到位，然后开始调刨刃。我们看一下斧头敲击，可以用斧头的侧面，也可以用斧头的顶端。注意用眼不停地去观察我们刨底露出刨刃的这个多与少的情况。如果出现了刨口一侧路刃黑线比较粗，一侧比较浅，那么我们敲击刨刃侧面来进行调节即可。好，我们现在刨刃调节的差不多了，那么我们敲击一下木楔，把它打紧。我们到木料上去试一下我们的平刨，看看刨刃调的怎么样。可以看到吧？好，这个量比较小，那么我们再把它进刀量调大一些，轻轻的敲即可，因为这个时候我们的这个量已经相差不大了。好，比刚才进刀量大了一些，那么我们继续加大它的进刀量，我们看一下，轻敲即可。这个时候刨出来的刨花厚度和刚才相比加大了，我们可以看到进刀量加大以后，刨花厚度会发生变化。那么这是调刨刃的方法。好，我们今天的课程就讲到这里。